你发现疑点了吗？漏洞百出，你先说。他那个老，我先从他女朋友来。首先，他在他们两个人的关系上撒了谎。樊德伟一再强调，他入狱之后没有跟对方有过任何接触。我记得叫李芳是吧？对。照片上的人是李芳跟她女儿，这个小姑娘看上去应该有10岁左右，很明显是她入狱之后拍的照片。那么如果没有任何接触的话，照片哪来的？啊，当然了，也可能是寄给他的。不排除这种可能性。但是我在进屋子的时候，我发现了一个购物袋，里面有很多没有拆封的生活用品。